チャックル。ギャレチャーゼ。啊，大家啊，平安！阮伫教会吼，无讲大家好，阮拢讲平安哈。啊，毋忘台湾，大家拢平安啊，所以我伫遮无讲大家好哈、啊，我讲大家平安哈。毋忘咱台湾，大家拢平安哈、啊。大兄啊，我爱读一首我即马拄拄做个歌啦哈、啊，这是我咧想哈。啊用台湾民政府做主题来想，吼、哦，到底这个民有偌好，吼、哦，啊，伫遮呾，我这个啊，这条歌叫做《天佑台湾五好歌》，吼、哦，唔是四好哦，哎，四好加一好哦，吼、哦，四好袂使哦，啊，所以咱民爱有五好，哈、哦，啊，伫遮讲天佑台湾美丽岛，物产丰富，生活好，这就是第一好，哈、哦。全世界要找到像台湾啊，土地这么好，物产这么丰富，我讲无，只有台湾那点。因为这是侪侪外国人啊对我讲的话，恁台湾的果子足香，佮足甜，足好食。全世界香蕉是台湾上好食的。中国有对咱台湾引进技术去种，总是中国的香蕉大意，总是袂香。这就是伊个缺点，大枝若未芳，这香蕉就无好食。吼、哦，啊，什么叫做木瓜？这是我听中国老师咧教阮个先讲，中国个木瓜是顶未食哩，叫做木瓜啦。啊，台湾个木瓜咧，足好食，足甜个。吼、哦，是啊，叫木就是顶个啦。因遐看到这个啊，食袂落去，咬袂赢，叫木瓜，总是伫咱台湾，哦，足好食个。吼、哦，啊，拢是咱台湾哈。哦啊，恁看台湾的往来吼、哦，嘛是全世界出名嘞。啊，夏威夷冇往来嘞，总是台湾的往来比夏威夷较好食、较甜嘞。吼、哦，台湾的食客大粒阁好食嘞，所以因外国人讲台湾实在是宝啦。吼、哦，物产丰盛，生活好。日本皇帝爱食什么米啦？爱食台湾的往来米呢？敢毋是？有好无？比日本更好呢，啊、哦，比姐姐所在更好呢，哈、哦。所以台湾的物产，唔呐丰盛，和咱台湾的生活拢真好。咱台湾战后，吼、哦，咱知影中国大陆遐人生意人来台湾要做啥物呢？抢台湾的物件，运去大陆卖，赚大钱，啊，和咱台湾人食寒之签呢，食寒钱。好、哦，总是咱知影，哦，即卖吼。我捌听到讲，伫台北一个大官讲去餐厅食早起时的番薯糜，食一顿500块，哦，是足好个呢，啊，足价值个哈，啊，啊，过来，啊，社会安定，福利多，民主自由，民政好啦，好、啊，社会若安定，福利自然系好啦，你若无安定，抢来抢去，大家拢无福利啦，好、啊，民主自由，民政好。民主自由，先爱当得到，就是民情爱好啦，唔是因个国民党政啦，唔是党政，是民情百姓会当底下执政，即、這个才会好哈、哦。啊，百姓执政的时阵，底下呾咱知影社会才安定哈、哦。啊，过来就是讲，珍惜善良有瓦壳，人权、民权、主权好，这拢是咱所要求的。这些人若无珍惜善良，啊，底下的就是欺骗啦。咱知影今仔日咱的政府讲的话有甲恁欺骗无？欺骗到尾啊，咱逐项拢空空，敢毋是？安尼敢有善良？所以善良爱珍惜。吼、哦，你若毋是珍惜，迄善良叫做假善啊，伪善。吼、
啊，那真实善良的人一定有瓦壳。什么人会互伊瓦壳？上帝互伊瓦壳，天会互伊瓦壳，真神会互伊瓦壳。做善良的人一定有报应。吼、哦、啊，做善良的人到尾啊，这个社会一定有人权。做人若无人权，就毋是人啦，敢毋是？做人都要有人权啊！吼、哦。啊，做一个公民一定要有民权呐、啊，吼、哦！啊，做一个国家一定有主权呐、啊，啊，有这人权、有民权、有主权，这拢是上介好的。总是要有人权、有民权、有主权，一定爱得到天给咱保护啦、保佑啦，吼、哦！天赋人权，吼、哦！天赋人权，这就是美国的这个宪法所讲的，吼、哦！啊，所以咱若有瓦克。就有人权，咱若瓦克就有民权，咱若瓦克国家就有主权。这不是争取的，是天赋咱的，别人袂当甲咱抢去的啊！啊，过来就是高举国义做法宝，帮国振兴经济啊，经济好。咱知影无公义，国家就败坏啦。这是圣经所讲的啊，帮啊公义。会让国家拄到兴旺古气啦，啊，所以国家上个要紧的，迄、那个法的宝贝上要紧的是什么？是公义。你定规大堆拢无路用，你若有公义，你做代志就正直；你若有公义，就袂歪哥；你若有公义，国家就安定，社会嘛安定。啊，所以迄个法律上个宝贝是什么？就是公义啦。这公义若高举的时阵哦，无歪哥啦。公益若顾忌的是大家拢守法啦，公益若顾忌，大家互相照顾，哈、哦、啊，所以公益若受顾忌的时阵，这个邦国就会振兴，景气就会好啦。无讲像今仔日，每一个台湾人出事都要替国民党负债91万到93万，无这个代志啊，全世界敢有这个代志？包括希腊政府的经济倒落去。人嘛无讲，希腊百姓爱甲政府负担偌济钱，无呢？迄是政府家爱负担，毋是叫百姓负担的呢。所以公益若是鼓起的时阵，邦国就会振兴，社会景气就会好了。吼、哦！啊，最后就是讲民有、民治、搁民和啦。咱知影林肯总统所主张的就是民有、民主、民享，这就是美国。民主的社会，总是伫遮，咱爱阁加一个民和，吼、哦，民有、民治、阁民和啦，吼、哦，百姓大家和睦，三甲徛起，吼、哦，安尼才会当面向太平，啊，大家才会当享受迄个太平，啊，若享受太平，就全民拢总好啦。所以这是咱，我想这是咱民政府的一个目标之一，吼、哦，啊，我伫遐，啊，我来参加咱的啊。啊，受训啊！伫遐听大家伫遐讲起的时阵，我将长老教会的理想，甲咱民政府的理想，伫遮啊，伫即几日啊，我甲写一首啊，这首歌啊，希望将来有迄音乐家会当啊作曲啊，伫遐来互咱来唱啊、哦。天佑台湾美丽岛，物产丰盛生活好，社会安定福利多，民主自由民情好。真实善良有瓦壳，人权民权主权好，高举公义做法宝，邦国振兴景气好，民有民治有民和，民向太平全民好。哈、哦，唔忙哈，这是五好哦，唔是四好哦。哈哈，啊，今日啊，我所要讲的就是讲，长老教会所主张。新个独立的国家的愿望甲建议，啊，伫这个啊国民党的政府被赶出联合国的时阵，长老教会就真紧张。这个国家本来是蒋中正，伫1949年，他带咱有听到，就伫咱台湾阳明山的中兴堂底下宣布，中华民国已经灭亡啦。这是应该哩宣布的。在那时候大家就很紧张、啊、所以就说你如果要在这个中华民国 生存就要反攻大陆，不是住台湾，他也知道台湾不是
中国的领土，在中华民国宪法里面，领土无包括台湾，所以台湾不是中华民国一部分，也不是中国一部分，这是在中华民国宪法真清楚记载的，不是咱在这搭用证，不是用讲的啊、哦、啊，既然是安尼。虽然是安尼，中华民国伫美国政府的眼中，伫台湾存在有伊的利益。咱知影，这个是安怎中华民国会伫台湾存在的原因？啊，其中有两项最大的原因就是汉奸甲越奸，伊要利用台湾啊，国民党的政府反攻大陆啊，这个理由，唔蛮讲中国啊，还是中华民国会当甲伊倒下手，是安尼哪定？啊，这个原因若无去的时阵，中华民国就无迄存在的价值，今仔日也无罕见，也无罕见。啊，咱看见咱的啊，这国民党滴滴挖对中国去，啊，是安怎挖对中国去？因为伊本来就是中国嘛，唔是台湾国民党嘛。啊，即卖伊会当等于中国大陆，所以美国嘛，唔能讲因等于中国大陆底下的去建设因中国，台湾唔是因徛起的所在。啊！美国真啊，我想伫无久的将来，会请因国民党、中国国民党返去中国，予咱台湾家己成做一个新个独立的国家。这就是长老教会的愿望啦。长老教会毋是讲要引导政府，毋是要革命，毋是要叛乱，毋是，是愿望因中国国民党会当返去中国，因为中国有两党，第一党就是中国共产党。第二党就是中国国民党，因为咱台湾家己当成一个新个独立的国家，脱离中华民国体制，这就是长老教会的一个愿望。总是这个愿望对政府建议有路用无？建议讲因登记，因要登记无？你想因要登记无？啊，无爱登记啊！无爱登记啊！啊嘛未当登，向当时嘛未当登，啊登记。在安怎犯法啊？我会记得我捌拄到一个迄、那个啊教会的人，啊，这个、教会诶、啊，这个人是新约教会啊。咱知新约教会是咩教会哈？啊，伊讲一行啦，伊以前是做校长啊，中将退休，啊，退休伊加入新约教会啊，受训伫新约教会嘛做牧师啦。讲伊个老母已经是九十几岁，啊，破病真伤重。啊！伊兄哥无来台湾，啊！伫大陆啊，写一张批对泰国去，啊！对泰国才转来台湾，因为迄阵也袂使通信。啊！转来台湾，甲讲，讲妈妈已经年老，啊，真艰苦，啊，特别过身去啊！伊一生的愿望，讲你离开伊的身边，已经几啊十冬啊，真愿望伫伊过身以前，一旦见了你一面，啊，这个嘛是真友好啦。伊无顾着讲，伊是一个将军退休的，政府规定绝对袂使登去中国大陆。伊就对东京，啊对东京中国大使馆得到签证，得到准，啊去中国大陆去见伊的老母。见了回来的时阵，佮对接泰国啊底下回来。入关的时阵，国民党就知影你是安怎去中国大陆，因为两国拢通啦。你若经过专家签证解密，伊遐就随报你国民党啊！你一个人，什么人啊？等于大陆，安尼伊嘛当趁钱呢？啊，怎等来台湾就随叫去问啊？是啊，你违法政策，你明明知影讲啊，台湾中国中华民国军官退伍，伫几冬内拢袂使去甲大陆接触，你是啊，登去甲蒋匪底下的创什么代志？是啊，等于中国大陆见蒋匪啊，好，伊足受气，伊就甲讲，啊，老蒋诶，讲复兴中华文化，什么叫做中华文化？叫做四维八德，四维八德，礼义廉耻，忠孝仁爱，信义和平。我一世人为国家尽忠，我退休敢未当为我的老母尽孝？这嘛是老蒋诶讲诶呢，安尼讲有唔对？我已经为你尽忠，我即马退休，阮老母得过身去啊！你甲阮老母看做共匪，啊！我毋是共匪囝，啊！共匪囝哪会当做啊国军的大官？
嚣张，啊，底下甲伊底下计较，计较到尾啊，迄个军法官失败啦，因为伊安尼甲呛声，阮老母毋是共匪，毋是共匪，伊若是共匪，我就是共匪的囝，啊，你好一个共匪的囝做中华民国的这将军，安尼你敢对？我已经为着国家尽忠，我敢袂使阁为我的老父尽孝？伫伊个过身以前，当下见一面。所以中华民国的这个啊，所谓文化，拢是咧讲假，讲予别人做，甚至用这个来判别人唔对。这就是今仔日的中华民国。所以，那予中华民国管理。就是因中国人在台湾也是真不幸，真不幸。我嘛捌听到成功大学一个教授安尼讲，伊是中国这个教授，啊对一个啊台湾教授安尼讲，原来表面上国民党对阮真好，有宿舍通住，有薪水通领，总是阮退休的时阵，什么拢无，什么拢无，无厝啦。啊！恁大港有车通开，阮大较近，煞逐项拢用行。啊，底下的嘛，因即足济怨叹的所在啦，唔是讲政府还福利真好，因就感觉足感谢政府，无啦，无啦。啊，因佫惊一项，是安怎惊台湾独立？伊讲台湾若独立，恁台湾人会甲因赶出去，阮无路通去，中国大陆袂当转去，啊，要对对去啊，无路啦。总是照我所知影，唔知道有事实啊无事实。中华民国为着惊中共来占领台湾，因伫乌拉圭买一块地，比台湾高袂济，派王生去遐做大使。所以中华民国唔是无想讲因要走，有一日因会离开台湾。因若无等于中国大陆，就是去乌拉圭国民党所买，比台湾。大高杯的一个所在，这是照我所知影一个我本身也未去证实的代志。总是真早我就听人讲，国民党伊伫台湾是压刷主义，钱快就想要走。今仔日台湾的钱啥会直直无去？较早讲台湾钱阴卡白，是哪即卖钱会无去？唔知人知影无？这就是国民党伫要走路的。一个哈掉头啦，对台湾人的一个警告啦，敢毋是？啊，若无直接好好建设台湾就好啊，那得建设到安尼。人讲一个核能发电厂，伫中国大陆、伫韩国700亿的台币就当起好完成，是安怎？咱开要到4000亿，还阁未完成。讲到阁500亿，啊，阁迄工程师讲，那气候咧运转，伊就要离开台湾啊啦，是安怎？有安全无？马政府讲绝对安全，有安全无？是啊，无安全。因为今仔日唔是干那骗人听啦，我听到电视的迄个真济人咧透露，讲即马。要未完成有80项的缺点，80项的缺点，像讲电线已经叫鸟车加断啊！啊，你敢想啊？加断是变哪发电的？啊，按摩头控股率变更设计，结果呼气啊啦！按摩头呼气啊！讲到卡底个定住啦！啊，你是变哪去运作啦？咱知影已经用人几啊倍钱，啊也未好势。台北的捷运、捷运也未叮当的时阵，所开的钱是新加坡捷运的5倍钱。5倍钱是安怎未叮当？咱敢有想到迄钱对对去啊？花博的时阵，一张花伫台南市5角银，伫台北市200块。啊，是安那用较侪钱啊？用金做是毋是啊？因就是安尼利用这公共工程，还是公共建设，伫遮搭咧为了台湾钱，伊家个别赢，啥个别赢？毋是讲发因开个哪点啦？
一个发就是每一项工程，那咧发包的时候，一定要用三张发票。啊，这三张发票经常介绍的。啊，我知三张发票是安怎开。我捌伫军队啊，啊做兵，啊伫这个啊连部办公，三张发票拢是一间公司，啊像一间一间迄个你甲买店开的啦。伊，你爱几张发票，该开几间？啊，你爱偌济钱，该写偌济？拢是安尼，啊！即伊讲，我有三张诶，三间公司诶，比价啊，我经常俗诶啊，三张拢嘛因开诶。啊，若反而你甲佮讲，啊，着阮着采取上俗诶来退啊。安尼有合法无？合法啊！要摕四张五张嘛会，要几样拢是因讲诶啊。啊，你若无安尼做，无安尼开，你无生意啦。我有一个朋友，伊捌做即高速公路。好，伊足怨叹的，讲那迄个一万的去啊招标标到的工程，一定爱开两万块的，啊那无你就无生意通做，安尼因叹偌济啊？干那顶悬的讲啊，这讲工程可以做招标，伊就要叹五成，其实是叹一倍啦。啊，这下骹佫包落，佫包落，包到尾啊！一个工程，伊讲两万块，结果偌济落去做。我带带伫台南市，予我真怨叹的一项，就是国民党的这个市长做这個、啊体育馆做甲真大个，会当底超五千几人，底下搭做伙聚会，用无二十栋卡下掉做停车场。你敢想遐大间的这個、这個、体育馆？用无二十栋，有一间中学，七四楼的教室拢拢新的，用嘛无二十栋，总卡掉，先让卡掉，第一栋变危楼，搁顶起。台南一中，这是台南上出名的一间啊中学，伊大咧长，起嘛无二十栋，再搁卡起顶起。一间国民学校，阿公咧长火烧。啊嘛，搁卡起顶起，拢用无超过二十栋，这拢是国民党时代执政所做的。阮中英中学所起的教室，1914年起，起到1916年起，到今啊，还搁咧用，无梯机。遐人是无梯机，只用砖啊去压贴的，还搁咧用。咱家想差还济啊，是安怎差还济啊？这是咱要去想的这个问题，啊！啊，我嘛看到讲啊，南投县的啊县长，吼、哦，伊做工程，啊，经过落雨啊就无去啊，佫用足侪钱的，啊，人家己有一个吼啊，这个民间的福啊，这团体啊，去铺桥做路，做甲用足用的，啊，佫足俗的，啊，是安那民间做的是安尼。政府做是安尼，用几啊倍钱做袂好势。这款政府咱敢着爱支持，这款国家咱敢着支持。美国的宪法讲，涉事国家若做予百姓无满意的时阵，百姓会使甲你换哩，毋是讲推翻啦，爱甲伊换。安怎换？就是用这选票甲伊换。总是咱台湾要用选票换，足困难的。足困难嘞！第一关立法院就袂过，你就无可能啊！咱不是咧，袂讲国民党歹，总是大家拢要选国民党，这足奇怪的代志嘞！咱讲伊歹，总是要选伊；咱讲民进党好，总是大家不爱好做。今日咱民政府，大家嘛讲啊，这真好，总是我来去甲人讲，来申请民政府的身份证。台湾的身份证，因拢足惊国民党干脆麻烦，该借着车祸，该查税，这是台湾人的不幸啦。伊讲民政府若成立的时阵，伊绝对加入，总是还未成立的时阵，心内足惊遐，惊借着车祸，惊查税。今仔日啊，我听到咱的迄、那个啊。秘书长讲，民政府若是成立了，
税金绝对袂使走水灵，爱做一个真实善良的台湾人。国民党用这個走水底下的，你好，这百姓、生意人得到利益，这拢是非法的，这拢是非法的。唔忙，咱民政府啊成立的时阵，政府教会讲，都爱有公义，百姓有公义，政府也有公义，安尼才无外国，大家才会当真正清廉。啊，咱看嘛，政府不口口声声啊，底下讲清廉，总是最近为了选举，讲方法几千万。伊的清廉伫底啊，拢讲别人唔对，家己拢无唔对，其实是家己唔对，别人拢对。圣经有一句安尼讲啦：，看到别人目睭的臭海油，无看到家己目睭的眼仔茶。专门掠别人讲头漏水，底下歪歌，是安怎安怎，总是目睭迄眼仔茶底下搭无法度看见。我妈妈读一个故事，啊，真趣味。啊，这个故事就是讲，有一个啊查某人真爱清气，啊，看到对面披的衫拢是乌嘛嘛，洗无清气，就敲电话甲讲，啊，你这查某人是安怎？你目睭歹意思哦，代志拢洗无清气，啊，披伫遐在咧拍，安尼后才刚洗。哎，对面迄查某人听到伊敲电话，啊，底下在改指正，改指教。伊就出去看看咧，我衫都洗甲真清气，谁人讲我无清气？看对对面去，就是伊个头毛乌索索无洗啊。国民党就是安尼啦，哦，挂有色个眼啊目镜，你讲别人唔对，这就是今仔日国民党，敢毋是？啊，顶个教会新个独立的国家的愿望甲建言。啊，我用真简单的啊两句话啊来讲，啊，直接讲，就是这个建设精神美的新台湾的品德，甲人人有这信望爱的美德，这就是高俊明牧师所主张的，新一个独立的国家是什么意思？就是台湾，大家人爱有真心的心，有善良的心，有美好愿望，这就是精神美。咱若无有迄真实的心，啊，咱若无迄良善心，咱若无迄美梦，台湾无前途，这就是真善美。过来，人人爱有信望爱的美德，这个是互咱生存的要素。是安怎信望爱是互咱生存的要素？我只有简单讲一个短短的故事。当美国啊派空军去轰炸北湾的时阵，有风拍落去。飞机员因的生活真好，拍落去的时，变作迄个俘虏，伊的生活变作新犯。美国直升机随时啊知影要去救，找无人，因为周围拢是这北越的兵，啊，迄空军拢想讲，啊，只有兵，啊，若有涂骹会当避，啊，避伫涂骹落去上好，无想讲避伫涂骹落去，就是迄北越的大兵啊，军人的大本营，拄拄是叫掠去，啊，掠去的时阵。也啊，为着要让美军唔知影讲伊是美军，也美军的制服拢甲脱起，穿一领内裤，啊用长啊甜茶甜汤来啉，啉了是流汗啦，流汗变甜的，就该绑到树仔顶，到遐树遐，就互到遐去食去加，加两三日了后，忍袂调个腰，就甲放落来，用什么食？按摩呀，浇涂刷粉好食，啊食食安怎？你无食腰动袂调，食落去胃肠啊啦，歹去。啊，底下呾为着安尼，有真济即啊，红掠去，而且美国兵啊，动袂调，该自杀。总是有一个人动三动，到结束的时阵，皮面骨红放出来。人家问是安怎你的动啊动啊动机？啊！底下无法度忍受，你有法度忍受三等，互人安尼苦楚凌辱。伊只有讲一句话：，互我会当活落去，最大一个原因，伫我心内，我有信上帝。上帝是公义的，因是不法的。上帝若是公义，我知影，上帝若活咧，我一定会活落去。这是第一个信，有信心。过来，有五万，
伊相信我虽然被打擂，我的国家美国是伟大家，有一日一定会胜利。这只是愿望，所以相信有一日美国会赢，会让他回去。所以较艰苦，伊就忍受了。第三，爱，伊有所疼的家庭，伊有所疼的母子，伊有所疼的老爸老母，伊会等我回去。我一定爱活着，回去见我的母子，见我的老爸。信望爱可以活下去，这就是基督教真要紧的信仰，也是台湾会当存在的一个信仰。人爱有这款的品德，无论是国民党现在安怎凌辱，啊，像阿扁也好凌辱，总是那无信心，那无愿望，那无忍耐，我相信就是主死的，死甲足歹看。总是伊有这三项：有信心、有愿望、有贴心。知影伊个家庭个人拢咧等伊回去，伊一定会活活受套房。这就是天主教会新个独立个国家真要紧个约束。啊，若有这个，当然人民大家拢有人权，国家有主权，伫世界会受尊重。这就是新个独立个国家甲愿望。啊，这个国家想要紧啥物？我看咱遮有两张图，一张奥巴马出国啊。换圣经宣誓，是安怎无换因的宪法？宪法足要紧的，是安怎无换宪法来宣誓？因为伫因的金钱，咱看有一句 "In God we trust"， 我相信上帝。宪法会改变，上帝未改变，圣经未改变。今仔日啊，我会通过基督教所咧相信的圣经来帮助咱了解圣经。对咱台湾有甚物款的贡献？特别是台湾话圣经对台湾有甚物贡献？啊，用这个来想讲奥巴马是安换圣经。天主教会嘛主张，台湾人将来国语一定是台语，唔是华语。台语真水，啊，这水水甲国语无法度讲，我只有讲句几句话，咱哪有法度发的华语？较早，阮的院长黄宗辉讲，会当甲封立做语言博士。即句话到今仔日，也无人得到语言博士的这学位。伊讲，甜不不，这粒金甘甜不不，你华语安怎讲？唔知有人会晓讲未？甜不不，啊？没有啊，甜不不的。啊，这鼻炎咸毒毒，这鼻炎咸毒毒。好，啊，两个人小心心，小心心。啊，祖先都唔着身躯去啊咧。啊，咁唔是？啊，火车小心咧。啊，你咪讲错错，啊，坐唔着车去啊。单位真水。华语无法度，无法度讲，无法度去翻译啦。真正，这就是文化，台湾文化比这个中华文化搁较优美的所在啦。哦，啊，搁一字，哦，啊，迄满族，吼，因国语叫满族，咱讲啥？满族啊，族甲口同款无？你的族是啥物啊？卡啊，脚嘞？哎，啊，啥无讲满脚？啊，啥无讲满脚？哎，啊，足嘞，啊，足嘛是脚的一部分嘞。哎，哦，啊，满手嘞，啊，满嘴嘞，满面嘞。中国人用这个形容人的什么话啊？哦，满面春风，啊，敢无讲满面臭光光？敢只春风尔？哦，你甲看，啊，是啊，用面来咧形容啊。啊，满口咧，足济外国人吼，若读到这华语、北京语，拢未晓什么意思啦。哦，最后我阁讲一项就好哈，东西是啥物啊？你有东西是什么东西
搿物件一对啊，物件一对啊。啊，东西是好话啊，歹话啊？啊？你是什么东西呢？啊，你是什么？这个东西很好啊，啊，东西很好，为什么你是什么东西就不好呢？你敢想？哦，所以吼、哦，外国人来咧学华语吼、哦，是足头痛的啦，想拢无啦，想拢无，是安怎那安尼？迄意思拢混乱啦，混乱。啊，那台语足清的呢，吼、哦，你想讲香，咱讲香，啊，因估计讲香香。啊，那香咧，啊，那烧香咧，啊，讲烧香是无？迄实在吼、哦。华语就混乱了，一团糟了。咱来当来讲讲清楚，香就是香，香就是香，香就是香，无讲像中国字种个写字香哩，对无？咱来台湾真水，讲个阁真清，意思真明。所以咱台湾国一定爱用台湾话做咱的国语，这就是咱台湾话优劣所在哈。啊，因为时间真啊真紧就过去，啊，我有一块。啊，这是郭俊明牧师啊，拜托我甲做，一种台语圣经啊，对台湾的贡献啊，这是伫胡伦社啊啊，几下演讲，伊伫遐演讲啊，我替做啊，直接甲大家上甲来分享啊。好，罗阿姨，台语圣经对台湾文化的影响。啊，头前的电话甲郭俊明牧师。台湾头一本罗阿姨的圣经。是荷兰人的传教士耶但利牧师所翻译的希腊雅原住民的话。耶牧师用当时希腊雅族的话，用罗马字来翻译这本的马太福音，是伫1627年来出版的。当英国的传教士甘伟林牧师来台湾。到底来山传道你的时阵，发现着当时的希腊人，因还阁有咧听道理，总是因的圣经大部分拢无去，所以伊就伫迄个时阵，阁将这本希腊雅族罗马字的圣经提到伫英国伦敦，阁再翻版。这本圣经伫1888年伫伦敦底下印出来。后来寄来台湾，予台湾的原住民来读来用。英国头一个宣教师就是马雅国医生，伊伫1865年6月16日，伫咱台南开始做医疗团队的工作。伊有对中国厦门带两种的圣经来台湾，就是汉文甲厦门话的圣经。当时台湾人真少读册，佮汉文的圣经是文言文，真少人嘛听有伊所写的意思是甚物。厦门话圣经是用罗马字所写的，所以较好读，也较好了解。像23篇安尼讲，耶和华是我的牧者，我无欠亏。伊予我倒伫青翠的草坡，带我到伫安静的水边。伊予我灵魂静养，伊着伊个名带我行伊个路。我虽然行过死荫的山谷，也毋惊灾害，因为你甲我伫底。像即款话，随读大家就拢随听有，阁真简单。所以麦医生伫台湾在做医疗团队时，就开始用罗马字的圣经来教台湾人来读圣经的故事。巴克勒博士伫26岁时就志愿来中国传道理，改姓伫厦门来学厦门话。伫1975年年底时阵，伊对厦门坐船来台湾，对打狗上陆。当时的打狗就是今仔日的高雄市。然后伊对高雄市，过来到伫台南，当时的台南叫做台湾府。在当时，麦医生所做的这个府城，
啊医馆伫遐来设立大学。即间台湾第一间的大学就是现在的台南市医院，后来因为人数增加，伫1880年就伫新楼的所在来起新的学校。因为团队里的成功啊，需要一个台湾本地传教者，所以伫1903年，巴克利博士就搁伫新楼来起一个新的教室。这个教室现在还搁伫使用，为着要纪念巴克利博士，就号做巴克利馆。巴克利博士是一个语言学家、神学家，伊发现着当时台湾信徒在读的厦门话、罗马字的圣经，迄、那个话语甲原来圣经的话语有淡薄的出入，所以伊就想讲要改译台湾话的这个圣经。在1884年，巴克利博士利用休假的时阵，回去伊的故乡格拉斯哥的所在来学习印刷、跳字、排版。回来台南的时阵，伊随时伫新楼的所在来起一间集经馆，就是今仔日的新楼册房，伫遮嘛设广播社。广播社是台湾头一间的文字传播的布偶社，也是咱台湾上介早有杂志的所在。巴博士伫遮搭用台湾话罗马字来写教会消息，然后家己扣字、家己排版、家己印刷、家己装订。当时的印刷机也无有电，所以每一页、每一页拢都爱用手工来印。那咧印的时阵，那亲像在运动、健康家己的身体。第一期台湾府城教会报是伫光复11年6月出版。也就是在1885年6月出版。这期的府城教会报拢总有印2000份，不止要用真济力甲努力才会当解印了。巴克利牧师在1885年发行的头一期的台湾府城教会报内底写讲，为甚物？伊要推搡第二字，伊讲可惜恁本国的字真恶，少少人看会晓得，所以阮有设百米的幅度，用第二字来印册，互恁正人看较快、较慢。人毋通拍算，因为伊捌孔子字，所以毋免学即号的字，也毋通看轻伊，讲伊是囡仔所读的。要学白话字真紧，亲像这本册第一课，啊伊乌诶呃哦，啊伊哎啊乌凹，伊啊呀伊乌幺伊哦幺，乌伊喂，哦啊哦音用呀，幺幺哦音幺幺，亲像安尼，遐毋是真好读。通过白话字要读汉字嘛真简单，像《三字经》安尼讲：“人之初，人就是人，之就是下，之初就是起头。性本善，性性心性，本本然，善好。”所以通过罗马字要学汉字。安怎读，这嘛是真紧。因为安尼，所以巴克利博士就通过教会部来推广白话字的教育，佮通过册房来印济济白话字的教本，互人一方面通过白话字来捌汉字。佮通过白话字来捌古早中国圣贤所教示的话，亲像《论语》安尼讲：“既立，既欲立，
义德仁，哦，这是真歹读哈。国语考他举义利而立仁，义欲立义立仁。孟子安尼讲：用心莫善，勿寡欲；养心莫善于寡欲。中庸安尼讲：君子固义以事明。读这中国的古文啊，真歹读，总是若无这标志，更加歹读。读了意思嘛真深，若无解说嘛未晓。用汉字来读答案话，真歹读，意思阁真好理解。那用标志来读台湾的信息啊，就真好读。意思也真好了解，像这首诗安尼讲：“达人出世空手来，家无富贵接钱财。到尾过往空手去，家业富贵拢放离。人客一暝休客馆，天光起身无迟延。咱踮世间哪出外？毋忙天顶永远大。”这点是真清楚。因为这个原因，所以巴克利博士在台湾待久久，知影台湾人都爱用罗马字来写台湾话，用罗马字来读台湾的圣经，所以伊就决心要再翻译圣经给台湾人读。巴博士大声对希腊语的新约圣经来翻译，伊对马太福音开始翻译。翻译到启示录为止，伊就心中起见。伊翻译了这本新约圣经的时阵，伊有提起到伫厦门，甲济厦门的这个学者三甲来研究，这个话语是毋是会流利，会真通顺，大家拢听有。然后伫1916年，才来出版这本新约，就是咱的救主耶稣基督的新约。新约圣经出版社，伊阁对希伯来语的圣经来翻译圣经。新约圣经是对希腊语来翻译的，旧约圣经是对希伯来语来翻译的。这拢是一个真正困难的工作，总是巴克利博士拢改完成。伫1932年来出版旧约圣经。现在当教会在读的白话字的圣经，就是把克里博士所完成、所翻译的这本罗马字大古圣经，真好读，佮真好了解。对的，大古罗马字圣经的出版，至少对台湾的文化有下面五项的影响。头一个影响就是对基督教的宗教信仰。四道圣经，这个圣经和基督教伫遮搭，这些基督徒认白上帝是甚物？只讲我是上帝全能的爸，创造天地主宰；我是耶稣基督，上帝独生子，咱的主。伊对圣神投胎，对在世路玛利亚出世，伫本丢比亚多进来受苦，定时未过，死埋葬而阴府，第三日对西洋中国啊。上天打这里专用的碑，上帝大兵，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。我信圣神，我信圣公堂的教会，圣道的相通，最下面肉体高我永远的阿我名阿明。四道圣经是基督徒的生活规则，也是基督徒上主要的信仰告别。过来就是十条戒，十条戒是旧约上要紧基督徒的生活规则。十条戒安尼讲：除了我以外，你唔通有别个上帝，唔通为着家己雕刻偶像，唔通滥赞称耶和华你的上帝的名，着守安息日做圣日，着孝敬你的老爸、你的老母，和你的日子伫耶和华你的上帝所赏赐你的地得到久长。唔通害死人，唔通惊奸人，唔通偷窃，唔通做假见证陷害你的厝边，
唔通贪你诶厝边诶厝，也唔通贪你诶厝边诶某、女婢、牛、驴以及你厝边一切所有诶。十表界要紧诶，就是讲要疼上帝，也着疼厝边亲人家己。伫新约，耶稣嘛有赏赐咱一个新诶诫命，就是讲你着尽心、尽性、尽意疼主你诶上帝。这个界是大个，也是头一个。第二个也算亲像，是讲你着疼厝边亲像家己。这两条界是转入法甲先知的总尽头。耶稣佫讲，恁着三听，亲像我也捌听恁，恁也着安尼三听。恁若三听，正人对安尼知，恁是我的学生。台湾基督长老教会，伫这个1985年4月11日。嘛有制定一个信仰告别，伫这个信仰告别内面安尼讲：万神上帝创造统治人甲万物的独一真神。万神圣经是上帝所启示的，记载伊的救赎，做阮信仰甲生活的准则。万神教会是上帝百姓的团结，受召来宣扬耶稣基督的拯救，做何解使者，是普世的，佮定根伫本地。认同所有的主人通过听甲受苦来成真侪五万的记号，阮是上帝对人的恩典来悔改认罪赦免，用虔诚仁爱甲献身的生活归荣光上帝。到有讲起，阮是上帝予人有尊严、才能以及乡土，来有分伫伊的创造负责任甲伊三角管理世界。对安尼，人有社会、政治、甲经济的制度，要文艺科学，都有追求精神的心。总是人有罪，误用这文字，坏人万米甲上帝关系，所以人就挖去耶稣基督救恩，伊要互人对罪恶中得到逃亡，或是压制得到自由平等，伫基督成做新创造的人，互世界成做伊的国。充满公义、平安和欢喜。现在长老教会和圣经公会联合在台湾，除了发行台语罗马字圣经以外，也有各族群不同款外语的这罗马字圣经，拢总有17种。另外，长老教会最近也有出版一本新的圣诗，拢总有650首，即个圣诗的文字拢是真好读，阁真好听。亲像这部内面有一首安尼讲：至好朋友就是耶稣。这首诗安尼讲：至好朋友就是耶稣，担当罪过甲烦恼，真正咱有大大福气，万事拢通对伊讨，心肝常常失落平安。道道跨入艰苦事，这是对咱未有亲信，未有放心交托主。搁一首诗安尼讲：耶稣疼我，我知明。内面的词是安尼讲：耶稣疼我，我知明。因为记载伫圣经，细汉囡仔真软弱，耶稣会救有退缩。主耶稣疼我，主耶稣疼我，主耶稣疼我，有记载伫圣经。这些诗拢是台湾的朋友真爱唱的诗。对伫白话字的圣经，甲白话字台语的圣诗的发行，伫即个1885年，台湾基督教教会就33间的教会，会有2025名，总是到伫2011年有1200多间的教会，信徒已经增加到25万。罗马字大约圣经对台湾第二个影响，就是全人教育，伫灵、伫体的平均的成长。关系神学教育，有些台南神学院，神学院是伫培养本地传教者的所在。只有真水的学院，真水的教室，也有真水的礼拜堂。现在台南市内
唔啦，要培养本地传教者，嘛得训练栽培外国的传教者来遮进修。伫台湾北部嘛有台湾神学院，台湾神学院是由马介博士所设立的，历史嘛真久。这间神学院嘛真重视台湾文化、台湾本土化，所以伊个礼拜堂有东方的色彩，为着培养台湾啊，原住民的传教者，伫花莲某些玉山圣经学院、神学院，这间神学院起伫鲤鱼潭的边啊，风景真水。每一个学生伫毕业以前，拢着受讲道的训练。伫中学方面，中英中学是台湾第一间的中学。这间中学有栽培真多台湾的牧师、医生、律师，甲这些农业家、生理人来贡献伫社会。现在真侪台湾南部一间真优秀、真好的学校，真侪家长拢爱送因的子弟来到这读书。中英女中是台湾第一间的女子学校，那要来这间学校读书的女子。一定要将因当时白卡的这个三寸青啊金莲给伊偷掉，所以今仔日就成做台湾女性文化的地标。这间学校唔呐，予女子得到读册，唔呐安尼，因偷白卡的这个歹风俗，然后女性的脚骨得到自由，会当运动，会当工作，这是对台湾一个真大的贡献。淡江中学有真水的学院，甲真特别的这个建筑。因是提倡台湾橄榄球运动的发源地。因嘛有真水的礼拜堂，培养侪侪的音乐家以及传教者。东海大学是黄宗辉牧师对美国基督教大学董事会所争取来创设的。这间基督教大学有真水的校园、真水的建筑、教室、图书馆。今日这条教室中央的大路，予人心内真开阔，也予人眼光真大、真远大。为着病院的需要，马街学校就是专门伫培养护理人才。真理大学。是对马街设牛津学院底下的所发展出来新的大学，而且有真水的学院。真中央教会伫南部毛地中英中学所，这间大学唔呐为着南部培养侪侪啊，培养人才上个要紧的就是毕业了后会当互相洗脚、互相服务。为着老人啊，终身的学习，长老教会嘛有伫各所在的教会来。现在伫全台湾已经有3000名在上课。李总统嘛常常，真侪人读毕业了后唔甘毕业，搁再来学校来读。品格教育嘛培养虔诚。诚实音乐教育伫一九教会毛组织圣歌队，圣歌队大部分的时间拢是伫主日礼拜献诗，总是有。这是中英学院啊，就是中英中学、中英大学的合唱团，伫台湾南文化发展音乐。除了教学生弹钢琴以外，学会晓各种乐器以后，就组织管弦乐队。伫这个因所演奏的有世界名曲，嘛有英国的教育真注重运动，因将体育介绍到台湾。女生嘛伫踢卡，橄榄球是比较较激烈的运动。长老教会伫社会服务方面
第一，我所要讲的就是医疗。医疗是对马甲国医生、马医生所设的府城医馆，后来改做新老病。马甲国医生的囝，马甲国二世，继续伊来伫新老工作。现在新老病院伫台南市的所在，嘛做真好的工作。中华基督教病院是英国宣教师南台北医生所设立的，到伫今日嘛真侪中部一间真大间、真出名帮助。台北市马街病院是由加拿大宣教师马街所创设的，现在真侪台南市、台北市一间真出名的病院。长老教会对台湾的农民、原住民、劳工，对伫战中的囡仔嘛真关怀、甲照顾，特别是对关亲属的这些孝顺，来到伫都市，这个头路并处置。希望以后有机会，搁甲大家三个来分享哈，多谢。谢克力。今日老卡食饭。